在以前呀，我们大多数用存储都用的是 cookie。那么，在随着时间的发展，技术改革，有的人就觉得这个 cookie 啊不太好使，因为它存的东西太少了，是吧？于是呢，就考虑发展新的东西，这个东西叫 web storage。web storage 呢分为两种，一个呢叫 local storage，一个叫 session storage。web storage 分为两种，一种叫 local storage，一种叫 session storage，用这两种。local storage 是本地长期存储，这个 session storage 呢是本地短期存储，就是即时存储。即时存储就是用完了就怎么样，就丢了，是不是？用完就丢了，就是即时存储。首先，先来看它的存储方法。那存储方法也是超级简单。怎么个简单法？你可以把 local storage 看成一个对象，local storage 看成一个对象。local storage 当中，我们可以存储一个叫 user 的属性。user 属性等于是三，完事儿。user 属性等于 a、b、c，完事儿。a、b、c，完事儿。存完了，看一下，这就存完了，看到了吗？这就存完了。你把这个 user 当成我们要存的什么 key，后面带一个什么值，注意，它能存到 cookie 里面吗？那是 local storage，当然是在 local storage 当中存的呢，在这儿呢，有没有？是不是 user A、B、C？存进去了吗？这个比我们那个 cookie 还要好存。你看一下 local storage 点 age 等于一个10。好，那看看有没有，懂吧？好，把它关了，这也关了，退出去。我们把这个都退出去。哎呀，找不着地儿了，把这个腾点地儿吧，这个不要了，这个，好，就这儿，谷歌浏览器，没有吧？没有啊，好。现在我们再重新打开这个页面，我把这两条注释掉，重新打开。看还在吗？在啊。那有的同学说，老师，我想看一下它里面值怎么办？那你就干什么？直接打印啥？是不是直接打印这个 local storage 就可以了？来瞧 local storage，瞧有没有？这是一个对象吧？还有啥？loads 可以便利的。这里面一共有多少个？是不是可以有？哎，看它样子，我们能不能拿前面学过的什么东西便利一下？for each 可以吗？不行啊。for 不可以吗？for 我们试一下。for 还记得 for 吗？是不是 for over？是不是 for over？有没有 for over？有是吧？also 点 log value 看一下，有没有？
能不能用？不能，只有 set map 那 set 和 map 可以用，是吧？啊，在这里我们不能使啊，不能使。那么这个里面我们在打印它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在打印它的时候，它实际上是一个这个对象，这个对象也有长度。你也知道这个 storage 里头一共有多少个，底下是它的所有方法。注意，这里是它的所有方法啊，所有方法。我们在这里呢，刚才说，如果我们需要知道 AGE 或者 user， 我们怎么样去获取？是不是直接就在这里显示什么点 AGE 就可以了？对不对？来看是不是获取了？但是获取到东西都是什么呀？对，都是字符串啊，在这里。local storage 也存储的是什么呀 ？local storage 啊，存储的。存储的是字符串。如果需要存储对象，我们就需要用什么方式啊？转换成 JSON 字符串是吧？可以存储，转换成 JSON 字符串可以存储。OK， 这里就是我们所说的 local storage 进行存储、获取、存储这种方法都可以。那么除了获取、存储这两种方法以外，我们再来看一下，在这个 prototype 下面还有一个叫做 get item， 是不是？还有一个叫做什么 side item， 它的意思是设置和获取，跟我们上面这两种方法是一样的。也就是说，上面这种写法我可以写成这样 local storage 点 side item 给第一个是 king， 是不是？第一个是 king 是一个打个比方，我们在这写一个 sex， 然后在后面是一个 man， 那这样我们就规定了，就可以设了，是吧？好，我们看一下，执行一下，看一下结果，设置了吗？设置了。获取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在这里 callhole.log 打印，打印什么呀 ？local storage 点 get item 什么呀 ？sex， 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获取到了。来，我们看一下有没有？有啊。好，这是设置获取。那么除了设置获取以外，我们还要干什么？清除。注意，这个东西是长期存储的，是不是？是长期存储的，也就是这只要一存上去，能丢失吗？在你不删除它之前是绝对丢不了的啊！不删除之前啊，一直怎么样存在，一直存在。我们要清除它，怎么清除呢？清除它就用 local storage 点什么呀 remove item sex， 这就表示清除我们 sex 这个属性。看一下，清除以后我们可以看这里是不是就没有了，对吧？这是我们所说的清除，清除某个属性，清除某个 king 啊。然后再紧接着我们还有一个叫 clear， 它的意思是清除所有，所有清除所有啊，你如果把这个开启，那就会将所有的数据都干什么？都清掉了，所有数据都清掉了。还有吗？没有了啊，没有了啊。好，现在我们就将所有的数据清除掉了，所有的数据清除掉了。看明白了吗？那我们来说一下 local storage 的特性。local storage 的特性 local storage 呢，它的特性是这样的，首先它是永久存储，不会过期。其次呢， local storage 它所对应的 local storage 它所对应的大小，它的大小有多大呢？我这是不是删了？那大小有5兆啊，哪里？哎，对，在这存储大小呢 ，cookie 是不超过 5K， 是不是？然后同时呢 ，HTTP 每回请求都会携带 cookie， 这个我刚刚说过了吗？说过了吗？说过了是吧？因为我们在请求的时候，不管是放表单请求也好，还是普通的页面访问时候，我们都会把 cookie 裹挟过去，是不是？
那数据量只适合保存小的数据，也就是 5K 以下，绘画标实际也可以保存。而 Session Storage 和 Local Storage 它的存储大小限制多少多少？5兆。啊，存储限制是5兆。5兆它就能存很多东西了。5兆能存很多东西了。并且不会怎么样？不会自动根据HTTP 请求发送给服务器，是吗？那只有谁会？ Cookie 会，这才是我们为什么要使用 Cookie 的原因，听清了吧？为什么要使用 Cookie？ 因为 Cookie 会自动发送请求的。那么再有呢，就是我们这个 Local Storage， 我们要看一下它和我们这里的文件夹是不是一样的。我们现在在这里是不是设置了其中有一个叫 user 等于 abc， 对吗？设置了一个 user 等于 abc， 那么这里是有一个 user 等于 abc 的。现在我们在这个 A 的字符串底下 A 的页面当中，我们来看一下 A 的页面当中的这个 cookie 当中能不能访问到，哎，这个什么里头，这个 local storage 能不能访问到，有没有 user？有，也就是说它也是在同一个域底下什么呢，各自不同的文件夹下都可以干什么，支持，是吧？但是在不同域当中可以吗？不同域当中有没有？当然没有了。所以这个也是根据什么呢，根据域存储，不同的文件夹，不同的文件夹啊，都是可以获取到 local storage 的数据。然后再紧接着我们来看一下 session storage 的数据 session storage user 等于一个 abcd。 我们在这里打开这个页面，这个时候 session storage 就会被存储起来。我们看这块是不是有个 session storage， session storage 下面是不是有 user 点 abcd， 对不对？现在我们再去打开谁啊， A 这个文件夹， A 这个文件，我们来看一下，同样的 A 这个文件下，我们再来看 session storage 当中， local storage 当中有 user， session storage 什么有没有？没有，那就意味着什么呀？根据预存储，不同的文件夹都可以获取到同一个 local storage 数据，但是不能获取什么呀？ session storage 数据。不能获取 session storage 数据。那我想问一下 local storage 和 session storage 在跨浏览器当中它支持不支持？跨浏览器它支持不支持？比如说我们在这里，这个浏览器下能不能获取它呀？能不能获取这个谁呀？我们只能，这个是因为我们刚设了谁呀？ cookie 的是吧？你看这里有没有？没有的，是不是？所以呢，不同的什么，不同浏览器也什么呀，也获取不到相同的内容啊，相同的 local storage 数据。不同的也可以，也获取不到。那 local storage 和 session storage 还有一个不一样的地方，就在于 session storage 是临时存储啊， local storage 是长久存储啊，也就是 local storage 数据怎么样，数据是长期存储的，但是 session storage 是session storage 当关闭什么浏览器就会怎么样，丢失，听清了啊，将
关闭浏览器将会丢失。好，今天我们再留个作业，这个作业是啥呀？哎，第三个，我们刚不是说了 cold storage 是什么？长期存储的，必须使用什么才能清掉？必须使用这个 clear remove item 才能清掉，是吧？我们大家写一个函数，函数当中呢，函数的参数有 key， 还有 value， 还有过期时间，听清了吗？过期时间。然后呢，再写一个函数，获取什么呀 ？local storage， 获取 local storage 啊，然后自动删除什么？自动删除所有过期时间 storage 啊。自动删除过期时间，听明白我意思了吗 ？Local storage， 我们刚刚在使用 local storage 的时候，是不是直接这么用了 ？local storage 点什么 a 等于多少？是不是？我们现在要求你写个函数，写个函数呢？你当设置什么值时？你除了设置值属性值，还要设置一个过期时间，是吧？然后你每一回调用的时候，你不是都这么调用吗 ？console.log local storage 点什么 user， 是不是这样调用了？不行，我们要写一个函数，对吧？你只要输入一个要调用的内容，就比如说我要在这里调用一个 get local storage 啊。storage， 那我们这儿有一个方法，这个方法你只要把这个 key 输入进去，然后它就会获取。获取的时候呢，如果这个东西过期了，就把它干什么？删了，获取一个空的，听明白了吗？就这个意思啊。那么这样我们是不是就可以获取一个，设置一个什么呀？过期时间，自动删除过期了。但是这样写的比较麻烦了，是吧？好，这是我们所说这个session。